再来一遍。总有一天，你大爷的！只要对的，一步都不退，别留遗憾，拼命向前追，想的要的去争夺，去争夺，对不对？光阴匆匆，我不要反悔，堂堂男儿站在天地间，别怕别哭，我们什么都不缺，拥有着天和地，有我的好兄弟，有我自己不灭不息热腾的心，拥有着天和地，有我的好兄弟，就是拥有人海之中最好兄弟。哇，停停，定住，别动，你怎么不拿东西呢？啊，亮亮亮，拿人家送出去的，拿也不合适，就是也不好意思啊，对，不好意思，是不是？有些话呀，我得当面跟你们说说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叔是过来人，叔可是过来人呐、啊！往那儿去，过去，不听话，不听话。哎，听叔跟你们说啊，叔是过来人，就你呀，那些心思我都懂。叔是过来人，谁没个想入非非的时刻？叔是过来人，有时候必须是我在这儿堵着，你俩转过来，转过来，转过来。叔是过来人，你俩的世界并不相同啊。走，想是难免会想的，但想也未必想也不是啊。追是你们擅长的，但摔倒的时候是真疼啊。所以不要妄想，我的孩子啊，人家的世界高高在上啊，你们也不要逃，坐下听我唠叨，早点醒来吧，好过受伤啊。叔可是过来人，说完了吗？没有呢，还剩两句、啊。别了，我哥还等着要谈恋爱呢。谈恋爱啊？啊，那可是正事儿啊！咱俩蹲地吧，往那边点。藏的渴望，他的思量，他的荒唐，他看着我的模样，都让我这一刻心忽然很慌乱，看着他，倾听他，走进他，喜欢他，在身旁。哎呀！
最重要的一首还有吗？没有了吗？有有有有，我的梦，我们都有梦想。是的，我们的梦想把中国原创音乐剧搞好。等等待着什么地方？你抢了我的拍子，对不起。风雨无阻在路上，看见希望。想我的人生该去什么地方？不要回头，也不举手投降。庸庸碌碌，浑浑噩噩，多数的人只为活着。我们都不敢妄想，不敢与人说，怕人嘲笑我，蜷缩在老鼠窝，也要拥抱我的梦。我的梦在心中，谁也带不走，不是谁都懂，海阔于天空，我一生不甘平庸。你的心中有个远方，却是我到不了的那地方，停止在离开你的世界一片空旷。原来所谓的远方是要和来处两端，才能安心奔赴远方。结束了，谢谢。大家过瘾啊！